在云南、广西、贵州三省交界的重峦叠嶂之中，隐藏着一处奇丽的风景，正是这罗平峰林。就是这样一幅动人的风情，使它被评选在中国最美的五大峰林之列。罗平位在云南省东部，因其特殊的地理位置，素有滇东门户、滇黔锁钥之称。油菜花、村落、清风缺一不可，自在地构成罗平这座风光明媚的天然大花园。此起彼伏的喀斯特锥形清风点缀在花海之间，如笋四柱，峰峰错落有致，避峰金坡相映成趣，真是美的人间少见。